4月10日，演员高云翔涉嫌性侵案在悉尼中央地方法庭再度开庭。法庭上，高云翔在视讯中否认了所有性侵指控，强烈要求保释，但被拒绝。4月10日上午，高云翔性侵案在澳大利亚悉尼再次开庭。高云翔与共同涉案的王晶再次以视讯的方式接受审讯。高云翔妻子董璇身穿白色衬衫和黑色半身裙，在坐席中等待。目前，高云翔的律师正在为其申请保释，而警方提交的证据显示，高云翔和那位受侵害人在房间待了36分钟，并没有造成受侵害人身上的淤青。此淤青是另一位被告人王晶造成的。证据也显示，王晶与被侵害人有过一次性交。当天，高云翔身边的知情人士告诉腾讯一线记者，早前高云翔被捕后，第一时间通过律师向董璇传话：“我没事，别担心，相信我，我什么也没做。”之后，高云翔工作室发声明承认受到指控，但希望网友不要妄加猜测。高云翔妻子董璇也转发声明道歉，并表示相信老公。4月5日和今天的两次庭审，董璇也都出现在现场。高云翔还对妻子飞吻说：“大璇，爱你。”